当心啊！我靠！我靠！哎，歇了。这么快？歇着的。哎，不对了，现在。呀的，松吗？啊，牛皮。这个对。哎，怎么没延迟了？现在？没有，还没。对。要不重新圈？还得重新跳，得跳半天。开下来，不是开这个，别动。真轻松。下一班。下一班，不是，到底哪个？真有。有。走路。没吸力。他那速度感觉不一样嘛。录像嘛，真是的，别浪费。来躺下来，按一下它。你按下去了吗？按下去了。哎，这个就没有延迟了，我靠！不是送，我想问，假如我摁一下，假如不知道延迟又摁一下，会有什么效果？弹起来吗？可以了，没事整。手没打开，上手没打开，对上去。好熟练，我靠！排长，你看看，看看，这出。对呀，别拍成仔细了，我让。